强台尼伯特呢，预计今天下午3点多，暴风圈就会接触到陆地。明天清晨，台风呢就会登陆。气象局也对宜花东发出豪雨特报，并且特别提醒这些地方最大阵风可能到达17级以上。 太阳高照，还有微风吹来。北部地区上午天气晴朗，但下午即将变天。强台尼伯特夹着狂风暴雨直冲台湾，预计下午暴风圈就会触陆。就是强烈台风尼伯特的台风眼，这台风它的结构是蛮扎实的。 那么它的外围环流一波一波靠近，我们预估大约3、4点左右，暴风就会接触到东南部的陆地。登陆的时间，我们目前预估是在明天清晨前后。目前台风中心位置在花莲东南方海面390公里，路径又往南偏了，速度也减慢下来，以每小时22转16公里速度往西北西进行，7级风半径200公里，10级风半径80公里，瞬间最强阵风可能到达17级，兰屿和东部首当其冲。 回顾去年强台苏迪勒，同样是以17级的阵风吹倒数以千计的行道树，更让乌来面目全非。另外，杜鹃台风同样也是17级的强阵风，造成宜兰地区不少建筑物毁损严重等灾情，威力不容小觑。气象局发出雨量预估，宜花东和南部山区累积雨量可能上看500到900毫米，北部地区山区也可能有400到700毫米。目前已经对宜花东 发出豪雨特报，苗栗以北则是大雨特报。我们比较担心它会在更大、比较小角度靠近我们。如果比这角度小的话，中部、北部都还是受它影响。预估强台尼伯特会持续影响台湾到周6清晨。气象局提醒，出海后的北转角度也可能在造成降雨影响，提醒民众这2天可得做好防台准备。民讯李庭周晨辉台北报道。